聪明人只需三秒就能取下这个圆环，而脑筋不开窍的人，就算给他十天二十天的，也未必完成。它是古代经典的意志烧脑拓扑谜题，至今能取出来的人少之又少。如果把圆环往上抽拉，会被前段的底座挡住，根本就取不下来。把圆环往下移动，圆环又回到了起点位置中间，这个圆环是封闭完好的，想出来也是行不通的。上面这个底座虽然可以转动，但是单纯的转动似乎并不能帮助圆环脱困。那该怎么办呢？我们往往在遇到难题时，视线和思考都被局限在眼前的情况下，要想取得突破，就必须打破常规的思维模式。仔细看，将圆环移动到上方的底座这里，虽然不能让圆环直接脱困，但是我们可以运用逆向思维，将圆环套到上面这个凹槽这里，然后再旋转回来，这样圆环就轻松取出来。这个叫金蝉脱壳，它的玩法是取下这个 U 型环。很多人在玩它的时候，会一直顺着它的弹簧轨道一直走，走到头你会发现它被卡住了，取不下来。你能看出它的出路在哪里吗？其实它非常考验我们的逻辑思维和观察力。我们重新回到起始点位置，逆向思维，反其道而行，直接从中间螺旋纹穿过去，再逆时针旋转弹簧，来到中间柱子这里，直接把 U 型环穿过去，再顺时针旋转弹簧，让 U 型环往下一直走，这样 U 型环就成功取出来了。学霸和学渣最大的区别不在于智商，而在于思维认知区别，看问题角度不同。那些经常玩益智玩具的孩子，通常要比同龄孩子聪明很多。比如这个智力解扣24件套，每种解法都不相同，孩子每一次动手动脑的过程中，都是大脑在高质量发育的过程。孩子在玩的过程，无形中锻炼了他们的逆向思维能力和空间想象力，探索能力和独立思考的能力，以及对专注力和耐心的培养。把孩子用来玩手机的时间用来做这个智力解构，是不是更有意义？